翻出来个几个月前的快递，这是一个立体拼图，成品就是封面这个像蜘蛛一样的东西。零件的话有4块木板，乍一看好像也不多，就38页的说明书，比之前拼的一些东西都短，以为很快就能弄完，没看到太多比较复杂的零件，只有一卷发条，还有一些橡皮筋和弹簧就没了。我还是一口气给它拼完了的，过程就快进一下，拼得很上头，花了7个多钟，哪里都好，就是特别费手，难受。这玩意官方名字叫六足探险者，我们就管它叫蜘蛛好了。造型还是很酷的，底下是一个发条的旋钮，我们可以转动它来提供动力。直接这么转它会乱动，这里有一个 stop 的按键，扣下去它就不会动了，可以直接无脑上发条。说明书上给的极限是30多圈，我也不敢上太多，费老劲才拼好的，要是因为发条崩溃了，那我也会崩溃的。接下来再扣动另外一个 walk 的选项，它就可以爬了，动起来了。这个爬行的动作非常仿真，很生动，真的非常酷炫，像一只被掰了钳子的帝王蟹。还有更酷的地方，这里可以通过这个旋钮调节它的档位，调高档，然后它爬的动作会更快一些。其实好像也没有太大的区别。然后盘一下缺点，这玩意是个外国牌子，虽然说明书上各个步骤都有，但是实际拼起来还是有各种各样的问题，你也没有什么地方可以去参考，只能自己慢慢研究。像我这个最大的问题就是它在桌上爬不动，我估计是中间的哪个齿轮可能按得太紧了还是怎么样，反正要我回头排查也是排查不出来了。拿起来就能动。另外它个别拼装的步骤也挺不友好的，比如说你要同一时间对齐好几个孔位，然后它各个之间又是松动的，反正就很麻烦就对了。而且它这个木板的板材感觉也比较差劲，有几次差点就弄断了，有一块辅助工具的木板被我用着用着也用坏了。后面虽然它设计的成品真的很屌，但是在拼装体验上感觉可能还不如一些国产的牌子。300多买这么一个东西，万一断了哪个零件还是很影响整体的。如果从来没玩过类似的东西的话，就都不建议大家去玩。不过这个设计我是真的挺喜欢，看着就很帅。他们家还有一款陀飞轮，那玩意应该比这个更复杂，我看官方给的拼装时间是13个钟吧，这一款是8小时，等有时间了也弄来试一下。就这样吧，下课。大学生减速带，一把小小的手枪模型，还是一个钥匙扣，一整个都是金属的，所以质感还不错。除此之外具备一定的可玩性，拉栓、复位，而且还配备了非常小的子弹，也是金属的。按下这里拆出弹匣，再把这几个子弹逐一装填进去。子弹太小了，所以得细心一点，掉地上了可能就找不回来了。我买了最低配的是给了5发子弹，不确定更多的能不能塞得下。然后呢，把它装回去。不过这个枪它是不能发射的，扳机和击锤之间会有一个小联动。那这子弹有什么用呢？直接拉栓，可以抛壳。还是要注意别掉地上，免得找不到。然后在后面这里还有一个保险栓，拨上去它就拉不动了。按理说一般的人玩到这里就到头了，感觉已经很不错了。但是总有手欠的人，比如像我这样的，咱们可以直接把枪拆了，用个小螺丝刀之类的把这个插销顶出来，拔出这个空舱挂机件，然后拆套筒，再把套筒上面的这个插销顶出来。这个很细，有点不好顶，可以用手机卡针之类的，这些小零件都要保管好。继续拆出固定块、枪管、弹簧，手柄两侧的这个面板有几颗螺丝可以直接拆。下一步顶出这个保险栓的插销，拿出这一个弹夹锁，里面还有个小弹簧，千万别弄丢了。然后这个弹夹也可以拆，得拆出底板这个滑盖，取出里面的弹簧，还有一个脱弹板。这是我拆出来的零件，其实它还可以进一步的往下拆，但是说明书没给那些步骤，
后面就要用到一些专业的工具了，像一些小弹簧、小插销正常就别去动它了，咱们正常也就拆到这一步就好了，不然但凡弄丢一个弄坏一个那都白搞了。这些零件都非常的小，偏偏每一个零件呢都至关重要，也亏它不能发射，不然射到哪里你都找不到。另外玩这种小玩意，面对这些小零件一定要防止儿童误食。最后趁着我还有记忆还有录像，赶紧把它弄回去。舒服了。上膛，1、2、3、4、5。部位：扳机、击锤、扳机、击锤、扳机。就这样吧，下课。